十分关注您所关心，我们关注。扫一扫屏幕下方的二维码，登录厦门广播电视集团官方微信和看厦门 APP， 您可以和我们一起关注身边事儿，评说身边新闻。对于排队，人们已经司空见惯，习以为常，但排队上公交车却不多见。最近啊，就在吴村车站的站台上，一条将近20来米的一字长蛇队却格外引人注意，这是怎么一回事呢？原来啊，今年以来，市交通运输局、市运管处以及公交集团将每月的11号定为公交排队礼让日，力争通过志愿者和市民游客的共同努力，打造形成继公交让座之后厦门公交出行的又一个文明品牌。而吴村车站就是此次活动首个试点之一。我们来看这样一组数据。吴村车站分为两个站台，有32条公交线路经过这里。据粗略的计算，上下班高峰期平均每分钟就有6到7辆公交车进站，平均每分钟有上100人次上车。如此繁忙的车站，由于秩序混乱，经常导致客流和交通的双重拥堵，也给扒手可乘之机。这该如何进行管理呢？说到这个问题啊，我们先到岳阳小区公交车站去看一看。下午5点半，在岳阳小区公交车站，正好是下班高峰期，一波接着一波的乘客聚集到这里。这个站点不大，却有21条线路的公交车停靠这个站点。在上下班高峰期的时候，平均每半分钟就有1辆公交车在这里停靠。每当公交车要进站时，我们总能看到这样的一幕：乘客看到自己要乘坐的公交车快进站了，就开始往前靠。随着公交车缓缓驶进站点，乘客开始往公交车前门拥挤，有的甚至走下路沿，紧挨着公交车门，跟随公交车的方向一路小跑。当车门打开的一刹那，所有的人开始往门内挤。看到这样的场景，我们第一个反应是，这样真的很危险。要是挨着门边的人被车擦撞了怎么办？要是互相拥挤的时候摔倒了又该怎么办？到底该如何避免这样的情况发生，引导乘客自觉排队有序上车呢？有关部门进行了一些探索和尝试，比如我们很熟悉的软件园排队乘公交的例子。那么这次在吴村车站效果如何呢？小魏是厦大的一名学生，他经常往返于学校和火车站之间。每次回学校，他都选择在吴村车站乘坐可以直达厦大学生公寓的52路公交车。但是只要在高峰期坐52路，小魏就经常有上不了公交车的情况。就是有一些人比较粗鲁，素质可能比较赶人，就会争先的抢到位置就先上去了嘛。此外，小魏还觉得这样还存在着不公平的情况，没有秩序嘛。然后而且对真正很早到这边等车的人也不公平。不光是小魏，其他经常乘坐52路公交车的市民也有一些令人头疼的经历。因为以前也不知道是在这边排还是在那边排，所以就车来就乱窜的，没有按秩序来的乱挤，觉得很不好。52路因为是很多游客哈、就是往厦大学生公寓、曾厝垵这一带的，然后那个比较便捷的一个通道，然后大家就比较习惯坐这个。但是52路因为它走的是文征路，是属于山区公交，所以呢我们投入的公交车是不一样的，它是一人一座，那一人一座然后就会比较有这个条件。那以前的时候52路跟其他公交车混停的时候呢，然后因为52路上车的人比较多，它就造成了52路在这里一停，然后可能停了30秒甚至1分钟这个样子，然后就会把其他的公交车呢堵成一排。为了给市民提供良好的乘车环境，在考量了吴村车站的整体情况和52路的特殊性后，公交集团决定将52路和另外2路公交车的等候区迁移至前侧的2号站台，将候车人群进行分流，避免拥挤。以前就是52路跟其他公交车一起停靠的时候啊，特别到晚高峰的时候，我们这个火车站这个红灯经常会堵成一排。然后经过我们就是一个礼拜的实验过以后，就是我们有进行了分道停靠，重新的分道停靠过以后，我们大概观察了一个礼拜，然后就是这个红灯在高峰的时候通行已经比较有序。有了固定的候车点，市民也不必在站台和人群间穿梭。在志愿者的帮助下，大家也开始依次排起队来。对于目前52路排队上车的情况，小魏和其他市民都表示，现在确实方便多了。现在比之前合适多了嘛，就有个先来后到，
让这个五十二路能够更加便民嘛。提示还有这个可以很方便，这每个人都有，这公平的，主要是公平，你早来就早上，坐不下你就下练，对不对？除了停靠站台做一些调整外，记者还发现站台上还树立起了硬隔离，它有两块提示牌组合而成，提示牌中间缝隙约80公分，是乘客上车的地方。吴村车站内道和外道上有4个组合，一共8块硬隔离，上面有请和我一起排队吧的标语。因为以前我们这个整个这个公交车停靠的这个点位哈，它是没有确定的，每个公交车停靠的地方不一样，很多乘客有的在这个点等车，有的在那个点等车。那我们把这个就是排队的设施放上去过以后，那公交车就有了一个就明确的一个停靠点，那乘客只要在那个公交车停靠点停车就行了。设立硬隔离以后，公交集团就组织员工和交通系统小黄帽志愿者轮流到吴村车站进行义务宣导。邓桂丽就是其中的一员，只要是轮到她值班，下午4点钟她就会准时出现在吴村车站的站台上。那我们就是说让大家按顺序排队，那个文明上车，不要挤，不要拥挤。然后就是说不管你坐哪一路车，大家要形成一个这种文明上车的这种好风气。其实邓桂丽的本职工作是129路公交车的一名司机。身为司机，他每天都目睹着乘客挤公交的情形。但自从有了这个硬隔离，再加上宣传和督导，邓桂丽发现现在大家排队上车的意识已经有明显的增强。原来就前后涌，就是说一到我们车一来的时候，可几十个人全部挤在门口，有时候前后门给你反正就很乱，哎，包包也挤得卡在外面啊，鞋子都有挤掉的。现在的话会好一点，有设这个，它因为它毕竟很小，这个门很小，它挤的时候还是挤不上来，它就可以那后面绕一下，它就没那么挤了，就好很多。对，在后侧的站台，由于线路较多，无法实现像52路一样整齐排队等车，但是有了硬隔离和志愿者的劝导，相比于之前我们在岳阳小区公交车站看到的情形，吴村车站的情况明显要好很多。感谢咱们市民，感谢咱们志愿者，大家的努力真的很辛苦，这几个月感觉没有白辛苦。9点的话效果会比较好，刚弄的话肯定效果没有9点那么好的。对啊，弄在那边的话多少会有一点作用嘛，督促人的那种感觉吧。对于吴村车站的排队现象，一起来听一听互动平台上面的网友对此有怎样的看法。我之前刚好要去厦大那边，本来想坐52路的，就是在吴村车站那边等，等的人真的很多，而且车一来大家全部都涌到车门那边，根本就挤不上去，然后我就放弃了去坐别的车。现在如果改成这样子的话，大家都非常按秩序，然后排队上车，看起来就特别的舒服，挺棒的。普通的车要坐得像52路车或者是软件员的车这样排队上车，我觉得是有一定难度的，因为乘客是不知道车会停在哪个位置。那如果是有隔离区的话，我觉得不同的车停在不同的位置，那也是会方便乘客上车，方便乘客排队的。好的，感谢网友们的留言，我们稍事休息，马上回来。欢迎回到十分关注。BRT 在厦门的发展可以说是一个行业典范。截至2016年5月，6条 BRT 线路，快一、快二、快三、快五、快六、快七高峰线，日均客运量已从2008年的13万人次增长到约34万人次。快线单程总营运里程168公里，投入车辆超过250台，以约5%的公交车辆数承担了全市公交客运总量的13%。为了缓解早高峰的拥堵，快线车辆基本上1到2分钟一班，对于一些客流量较大较为集中的站点，还会及时放空部分车辆到该站点进行输送，满足市民出行的需求。然而啊，如此庞大的客流量经常导致 BRT 站台上人满为患，特别是上下班高峰时段。那么 BRT 站台的排队情况如何呢？管理部门又是如何维持秩序的呢？我们一起去看一看。范小姐家住岛外，平时都乘坐公交车上下班，这天出门晚了，眼看着上班就要迟到了，于是选择来坐 BRT， 但是一上来却被眼前拥挤的人群给吓了一跳。当然怕，这么挤，累死了。
正说着，车子来了，范小姐赶忙从站台后方走进人群中，希望能够搭上这一班车。但是经过一番努力，范小姐最终还是没能挤上这趟车。范小姐要上车的这个 BRT 金山站，一共有四条线路经过，分别是快一、快二、快五和快六线，每天进出站总客流量最高可达33000人次。如此大的客流量，管理部门也想方设法维持站台秩序。 BRT 金山站一侧有两个停靠点，其中快一线和快二线终点站都是第一码头，且站点重叠，客流量大，因此管理部门规定第一停靠点只能停靠快一和快二线，并在站台上特别用软带隔离出一个专门的等候区域。再加上志愿岗人员的引导和帮助，乘坐快一和快二线路的市民已经能够遵守排队上车的规则。其实排队的话速度会更快，大家一直挤的话其实更慢，因为排的按顺序嘛，大家都按顺序来，就是说你多等一会儿的话都没事，就是说有些车辆也比较多，早上应该车辆也比较多。早高峰时段，针对快一快二线大客流量的特点，公交公司增加车次，减少乘客的等车时间，给市民耐心排队创造了条件。而对于范小姐所乘坐的快五快六线则不同，虽然终点站都是前埔枢纽站，但本身车次相对少，再加上第二停靠点四条线路都可停靠，不同的线路无法隔离出专门的等待区域，再加上早高峰时期宣导员不足，就会经常出现和范小姐遇到的由于秩序混乱挤不上车的情况。相对来说一般的人会排队了，但是还是有一部分的人啦，因为也没办法，有的人迟到了，但是心情也可以理解啊，迟到了特别着急啊，每天都这样子也没有办法，确实不是说你想排队就排队的，有的时候晚了或者应该也可以理解吧，每个人都这样子的。针对 BRT 站台拥堵的问题，相关管理部门也多次尝试进行改进。我们在几年前的时候有专门做过一个前门上后门下的这个尝试，就是模拟那个普通公交的这个尝试，但是当时尝试过了，那个做的这个意见调查是95%的乘客都不同意。那第二个话，我们也做过那个尝试的话，就是根据每条线路的不同化，他们设定不同的这个停车位，结果这样又导致了全线的这个线路大堵车。而导致站台拥挤最主要的原因还是在于目前我市 BRT 客流的日益增加，运力满负荷运行带来的高峰客流运输瓶颈效应。这样的就是我们快一线的客流量是从原来那个设计当初的这个20000人次的话，目前已经达到了16万人次。那在我们全线，就是我们整个公司的客流的话，在高峰期节假日的话，可以达到40万人次，已经完全超过了当时设计的这个标准。那目前的话，运力已经成为制约我们的最大的问题。那针对的话，这个文明乘车这一块的话，我们一直在呼吁的，就是除了排队候车以外呢，那我们也一直在进行一个客流的预案的一个设计，就是通过通过限流，那还有包括我们的客流宣传、客流组织等等进行。对比同一站台上两种截然不同的情况，其实啊，正如范小姐说的，如果时间充裕、条件允许，一般人都会自觉排队。一项调查显示，有56.99%的人表示，只要是需要排队的地方，他们都会自觉排队。21.05%的人表示，除非有急事儿，否则呢，一定自觉排队。而只有4.05%的人表示他们从来不排队。为了了解更多排队的情况，记者又到了东渡邮轮中心进行调查采访。在东渡邮轮中心的大厅，记者看到这里有三个区域需要排队，分别是售票、检票和问询台。售票窗口和检票口都设置了只允许一个人通过的隔离栏杆，硬性的让人们进行排队。而问询台则不同，没有设置隔离栏杆，但是人们还是整齐的排着队伍。而大厅里也安排了数名安保人员维持现场的秩序。记者在调查中也发现，排队在这里已经成为一种规则，面对插队的人，人们也会出面制止。有时候也就那种，比如说就态度什么的比较恶劣的话，就还是会说，你前面一下差那么多，马上腾一下火就上来了，那有时候要争吵啊，要啥，那一个一个都排队，即使时间长，他也心境就平静了吧。我们看到啊，其实在面对插队这件事情上，大多数人是无法忍受的。但是为什么在我们乘公交车、在买火车票的时候会出现插队或者无序混乱的情况呢？我们来听听专家学者的看法。我觉得排队对一个城市来讲
某种意义上它是一种试金石，它是一种文明的试金石。哎，那么我们知道排队这个东西就显示出一个城市公民他基本的这守规矩、讲公德，这六个字我觉得排队就跟这个六个字扣起来，讲说大是大，说小也是小，但是它很，但是它又很脆弱。也许说我们软件园那些大学生在软件园那个车站上车的时候很守规矩，但是他到了伦敦码头这边可能他要拥挤，为什么？如果他不去拥挤的话他就上不了那个车。哎，所以这个里面呢、啊、这个软件园这样的这种文明程度它其实上是很脆弱的，稍有不慎他有可能也可能就一塌糊涂。让大家都养成自觉排队的习惯，不仅要靠市民自身文明素质的提高，还需要政府大力的宣传和持续的管理。新加坡他们在这个自觉排队的，他们整整花了7年的时间才形成这种习惯，日本也花了6年的时间，但我想说绝对不是说靠一个街道或者说一个站点这么来做的，我觉得各路媒体可能要加以关注，包括整体的文明宣传要跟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我还觉得说除了一个加大大力宣传，大力积极引导以外，执行要有力度，而且的话要一抓到底。很多人会觉得说有人在的时候也许会服从性会稍微强一点点，所以我觉得这个首先第一个就是在执行过程当中它需要一个长抓不懈坚持到底这么一个过程。当前我们正处于经济高速增长期和社会转型期，人们的利益诉求多元化，生活节奏也越来越快，时间就是金钱，不论等车也好买票也好，其实都处在一个社会资源分配的情况。社会资源紧缺时秩序就容易混乱，当社会资源较为充裕时秩序就容易得到维持。现在有人是觉得说把一个人比如说排不排队呀，或者说有没有守秩序啊，简单的认为说好像这是一个人文明程度或者说素质的一种体现。其实我觉得不能简单的这么以偏概全这么来理解，因为这个东西应该透过一个表面的东西更多的去了解它深层次产生的原因。比如说厦门总体上老百姓他的能够享受的公共资源，比如说供不应求，那么也会造成了他们在面临自己切身利益的时候他们有可能不守秩序。因此为了能让市民们更自觉地排队，公共设施的建设还应该更加完善。关于排队的话题，互动平台上也有不少网友发来了留言，一起来关注一下。我觉得现在很多人都有排队的习惯了，但是很多时候还是需要政府进行专业的引导，比如在设施方面做一些调整或者提示，相信很多人都会遵守的。我觉得厦门的市民大部分都有排队的习惯，像前面说到的 BRT 按区域停靠，如果车次充足大家也都会文明排队。还有就是我觉得排队其实也是一种公平的体现，当大家都遵守这样一种规则的时候，人们的心情和城市也会变得更加和谐。好的，感谢网友们的参与，我们稍事休息马上回来。欢迎回到十分关注。排队是我们日常生活中经常要碰到的事情，它看起来是小事，但是我们也发现它不仅能影响一个人的心情，也关系一个城市的文明。遵守它很简单，想要打破它也同样容易。因此啊，如何让这样的规则深入人心，养成习惯，这不仅需要市民提高自身的文明素养，还需要有关部门的大力宣传和管理，同时呢，也需要城市公共设施更加的完善。好，再次感谢今天在互动平台上参与讨论的网友，也请大家继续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登录厦门广播电视集团官方微信和看厦门 APP 与我们展开互动。感谢您收看本期的节目，再见。